主板、排线准备好。电脑底板清理干净，并把传感器位置调正。把主板反过来，把排线装入对应的孔内。涂抹背胶，导热胶，尽量涂均匀一些。注意，板子一定要清理干净。准备组装，用电脑底板去找主板，对准按进去，反过来就可以了。然后用镊子调整排线，把主板调正。注意，一定要调整至正确位置。打上助焊剂。一定要用高温焊笔加细焊丝，给每排针脚焊住一根，定位。定好位之后，再依次把其余排线焊完。下面排线部分就焊好了，然后焊上面部分。上面部分排线焊完了，注意焊的时候针脚不要粘连，连电就烧了哦。最后焊传感器跟大线部分就可以了。最重要的一点，上车前一定要测量焊接是否